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每年的冬季，天气寒冷的情况下，特别容易受凉。人一旦受凉后，会导致人体免疫力下降，这个时候特别容易引起感冒。一旦感冒，可能会因为咽喉部位炎症病变，导致咳嗽等相关病症，也有可能会引起流鼻涕等表现。当鼻涕倒流到咽喉部的时候，同样可以刺激患者出现咳嗽的现象，所以受凉引起感冒是冬天感冒咳嗽最常见的之一。一旦染上感冒咳嗽，有些人甚至会咳很久都不得消停，晚上睡不好，白天没有精神。有些人咳嗽2-3个月都不会好，不管吃药打针都不见好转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食疗茶饮，对于预防感冒、咳嗽、喉咙不舒服、痰多、咳不出，效果非常的显著。这个方法是一位90多岁的老中医推荐的，效果非常的显著。平时经常抽烟喝酒的人也可以多煮这道茶来喝，对于咽喉、肺部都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小块老黄姜，把它放入盆中，加入清水，再加入1勺食盐，把生姜表皮搓洗干净。生姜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它不仅是一味有用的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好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、止咳、解毒等功效，还具有醒脾、开胃、增进食欲等作用。民间也有这样说法，早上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适合在早上吃。特别是当天气变得寒冷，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能够通阳御寒、温脾暖胃，激发脾胃消化吸收功能，还能够预防感冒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这样可以起到预防感冒、咳嗽等作用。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炎等病人，经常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古人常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吃生冷冰凉的食物多，可以多吃一些生姜。清洗干净的生姜，我们先把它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小块，切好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再来准备几颗新鲜的小金桔。小金桔颜色非常的漂亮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金桔把它当水果吃，酸酸甜甜，非常的好吃，还含丰富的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它对人们的身体有很多益处。金桔对于血压能够起到双向调节，高血压、血管硬化以及冠心病患者食用后非常的有益。金桔还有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就是行气、解郁、消食、化痰，有生津、利咽、醒酒等作用。对于咽喉肿痛、咳嗽、痰多，效果也是非常的显著，还能够预防感冒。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是其他柑橘类水果所不及的，而维生素 C 具有增强人体抵抗力的作用，所以经常吃一些金桔有助于提高免疫力，防止血管硬化。高血压等疾病有一定的作用，能够理气、解郁、化痰、止咳、消食、醒酒。金桔能够增强机体抗寒能力，可以预防感冒、降低血脂。金桔中含丰富的维生素 A， 可以预防色素沉淀，增进皮肤光泽与弹性，减缓衰老，避免肌肤松弛和生皱，可以预防文明病，如血管病变以及癌症，更能够理气、止咳、健胃、化痰，预防哮喘以及支气管炎。金桔的果皮是可以直接食用的，所以我们在食用之前一定要用盐水把它彻底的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再把它对半切开，切好放入盘中备用。再来准备10克左右的茯苓。茯苓是健脾养胃的良药，中医认为它能够健脾和胃、利水渗湿，
宁心安神之功效，其健脾之功效尤其突出。脾胃是后天之本，脾胃功能正常与否，在很大程度上解决了一个人的身体强弱症。茯苓有健脾的作用，脾胃强壮了，人体自然就能长寿。经常喝一些茯苓水，能够解水湿，消除痰。接下来再来准备2克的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茶口味甘甜，饮用方便，内含天然的花蜜，是天然的绿色食品，具有润肺、解毒、缓解咽痛、降血压、降血脂等功效。它的主要功效有以下这几点：第一，可以润肺解毒。罗汉果花茶口味甘甜，具有清热、解毒、化痰、止咳、清肝、润肺、防暑、降温、调压、降脂、美容、养颜等功效。对于烟酒过度的人群，咽喉肿痛、热伤风等引起的咳嗽、咽痛、咽喉炎、气管炎患者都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咽喉炎和气管炎患者可以用罗汉果花来泡茶喝，可以很好的缓解病情，保护嗓子，还可以治疗风热、袭肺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咳嗽不爽、咽痛等症状。用清水把茯苓和罗汉果花清洗干净，然后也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几颗的冰糖。冰糖入脾、肺2经，有润肺、止咳等作用。它可以搭配不同的中药来治疗肺燥、咳嗽、痰中带血等症状，还可以保护呼吸道。冰糖富含维生素 A， 保护呼吸道上皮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滋阴润肺，去除肺燥、肺热，使人呼吸顺畅舒服，还可以化痰止咳。冰糖适宜多痰、痰粘稠、咳嗽等症状，对于咽喉部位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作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养生壶或者一个锅都可以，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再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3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30分钟之后，我们这道润肺止咳的茶就煮好啦，直接把它倒入杯子里面，晾着温热的时候就可以喝啦。这道茶喝起来香甜可口，非常的好喝，具有非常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干咳无痰、痰中带血以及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尤其是冬天天气寒冷，经常会咳嗽、痰多，我们可以多煮这道茶给家里老人、孩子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。长期喝对于肺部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